刘庄，这死样，还委屈了吗？我说委屈你了，啊？说委屈你了，还哭，你个德行！咋了？哭了？说你不行啊？哎呦，哭了，你这啊，哭了！哎呦，委屈死了你！为啥呀？怎么了？死样！河南打仗输啊？是不是河南打仗？是不是啥了？哎呦！哎呦！哎呦！你毛病还哭的这个样子吗？哭了还。哎呦，哎呦，好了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 ，怎么了？哎呦，掉眼泪了，这不打输了，好了呀。哎呦，哭成这样的吗？好了好了好了好好好，至于呢吗你？哎呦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 ，哎呦我天哪，还抽抖抽抖的，哎呦我的天爷，哎你受了多少委屈？我问你啊。你咋了？奶奶打你了？还是爷爷打你了？对，说上。哎呦，哎好好好好，嘿嘿。好好好好，哎呦哎呦，好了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 ，不说你了啊，不说了，你是好孩子啊，好了好了，快别那样了哈，哎呦委屈死了，我天爷嘞，那委屈成这个德行，你有毛病，你看你，哎呦，好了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 ，哎呀好了好了好了，都已经好了，好了好了，哎呦哎呦，啊啊，哎好了，哎呦，好了，差不多就行了吧你。嗯，哭了的呢。哎呦！好好，你至于吗？好了好了，哭了，流眼泪了吗？我看看。哎呦，鳄鱼的眼泪。哟，这又流眼泪了嘞。嗯，怎么了你？好了好了，不哭了啊。啊，不哭了不哭了不哭了。差不多就行了，见好就收啊。好了。你都不理我了，我还没生气呢。啊，就是。说你两句怎么了？不行啊。啊，挨训了不行啊，挨训了，怪不得。啊，妈妈训你了。啊。好了好了好了啊！嗯，怎么这样？哎呀，快给你点饭饭吃，好吧？哎呦，说好就好了。哎呀，这么好啊！来，给点吃的来。好了，给点吃的哈。来，起来吃吃吃。嗯，好。哎，做好了。哎呦，那死样子，还得甩甩谁啊？来，爸爸给拿去。来，还有吗？哎呦，这好了，这叫。什么样子？太恶心了，涛哥，你再给他挖点，快点，还没吃饭。